台湾乐活动物协会会员呢林芳怡，她私自设立了流浪猫中途之家，却收钱不办事。而且呢，这回32只寄养的猫咪现在好可怜，您来看看，被救出来的时候骨瘦如柴，还并发了眼瞎啦、血便啦、断腿等等症状，这个主人根本没有好好照顾。而且这猫咪阿伦呢送医不治，现在法院以虐待动物致死来判处儿女有期徒刑3个月。动保人士希望呢以此来警示案例，吓阻假借爱心来敛财的人。